王教授介绍，以及呢蔡教授来传我来遮甲大家见面感觉非常的欢喜啦吼。这个我算做讲转来我的故乡啦，因为我其实我的厝就是伫这附近尔，台湾路啦吼。即马阮小妹伫永康所以我中昼就转去永康。要来进前呢，阮小妹就订一个订一个煲互我食啦。我讲嘿，毋通伤食呢，因为咱高雄前几日啊，迄富春糕咱抹落去吼，迄话就讲袂练转吼。我即摆煲啊食落去，我永远到底是要哪讲？其实我有偷食啦，所以确定啊，若讲了无好势吼，都是这个煲做的怪。OK， 名山岛这间公司吼，非常的趣味，就是讲，若有一天呢，有人要做研究呢，这个题目非常这个会当做非常济这个研究的题目。其实老早就已经有一本册在介绍，这个名山岛伊某一方面这个状况啦，真确定可能会当看到这本册吼。这个名山岛呢，一般来讲，全世界有名的，就是上界物质的这个国家。所以这个蔡教授呢，要招我来做这个演讲呢，我等这个消息，甲伊放伫我的面册内底，面册啥知无 ？Facebook。结果呢，就有一个网友，就这个写一句话，讲名山岛这个保护线的公司嘛，保护线的公司我三无鸟问的吼，在座的少年可能知影啦吼，知影举手，我知吼，原来呢，这就是一个日本公司的 game 的公司呢做的这个 game 啦吼，叫做保护线公司为什么呢？按确定慢慢讲落去呢，大家就会当知影讲，为什么这间公司会互人砒霜，讲伊是这个保护线的公司。按在座的少年足捌这部这个 game 吼，可能嘛毋免详听啦，因为差不多啦吼。OK， 这个名山岛公司呢，伊差不多1901年成立，但是呢，100多年以后，今年呢，就去拜尔这间公司呢，甲伊收转去。这个拜尔更较早1863年伊就成立所以这个老大兄等这个小弟呢，甲伊接落去这个所以伊这个看板呢，本来伫美国的总公司呢，即马共款这个所在呢，煞换着这个拜尔这间这个招牌就对了吼。但是呢，名山岛伊作恶多端所以伊这个做歹代志的习惯，是毋是会借尸还魂？互这个拜尔呢，嘛变做第二个名山岛，这真歹讲。所以有人甲砒霜讲，拜尔加上这个名山岛呢，叫做美山岛，我甲翻做歹山岛所以大家将来若这个名山岛无人要讲还会当讲这个歹山岛这3字啦吼。名山岛呢，伊足有名伫倒，伊做出来的物件拢歹物件1901年，伊推出来的第一个产品就是糖蛋，当然是歹物件啦，但是到今还可以用，因为真侪国家讲伊虽然无偌好，但是嘛无偌歹啦吼。但是呢，伊1935年到日本这个物件，这个物件伫这个化工顶悬呢，用途非常的快。一般的机油过去这乌油内底拢有这个物件，因为伊迄个铝化的性质非常的好。
所以按这个引擎在发动的时阵呢，若有伊加落去呢，就发动了真好势。但是1977年伊就停止生产，为什么？因为毒性非常的高，非常的大。所以1979年美国的国会就开始甲禁起来。按台湾可能要等到2001年较禁这个物件。伊这个物件呢，在日本1968年呢发生一个足大的代志，就是米糠油。米糠油呢，就是讲按加米了后，迄个粗糠呢内底有真侪油脂，所以这个油脂呢摕来做按这个炒饭这个油，这个米糠油呢是一个足好的油。但是1968年呢，日本一个公司在做米糠油的公司呢，在制作的过程当中呢，伊迄个公路呢、公线呢，煞去互逼去，这逼去呢，倒着连本呢，怎闪入去米糠油内底，结果造成真侪人受害着着，而且差不多有成100万只的鸡仔呢，食这个物件，食落去了，鸡仔拢死了了。这是1968年，但是呢，1978年按台湾同款发生事件，这个彰化一间米糠油这个公司呢，同款的这个污染啦吼，所以这个米糠油内底煞去染着倒着连苯，致使呢成千的人受害。譬如讲，最主要是伊的皮肤病啦，目睭可能也受到影响，也是讲这个其他的这个病症呢，拢走出来。而且呢，更较麻烦的是，这个皮肤这个物件呢，一世人大条条，无药可医啦。唔定无药可医尔，伊佫会传去后代，这个彰化一间青美学校毁名，差不多有100几个老师甲学生拢受到严重的这个伤害而且呢，到偌济差不多7年前，差不多伊这个事件发生33年以后，这个人还佫无受到政府真好的照顾，所以地使呢，立法委员出来的拜托政府呢，爱好好处理这33年前到现主时拢无处理的这个受害者伫美国嘛是同款咯，美国因为美国的这个公司拢在做这个物件嘛，所以迄个工厂的外口污染，因为这个水源因为这个地下水拢受到倒流连苯的这个污染，所以真侪所在呢，拢开始在这个告名山岛donc你得爱当阮这个所在的这个土壤内底水呢，爱甲伊清转来。所以这就是这个名山岛这间公司这个作业就对了然后1938年伊就参加美国政府的发电原子弹所以伊甲国防部这个关系足密切的，密切到现此时还佫有部分的这个计划呢在继续但是1944年呢1944年。美国去越南战争，去越南是嘞，迄是尾仔代志。1944年呢，伊开始咧制作 DDT 是按全世界第一个效果上介好的杀虫剂。我会记我细汉的时阵，呢，查甫囡仔较无问题，查甫囡仔拢爱即个学即个蒋公就对啦吼，拢爱剃光头。所以无即个问题，但是查某囡仔呢，因为迄个时阵卫生条件较无好，查某囡仔拢会留头毛嘛。即个留头毛呢会生杀母，杀母是啥知无？头虱杀母。所以若有杀母的时阵呢，就像即个毒片共款，就爱喷 DDT。喷了呢，爱去用包袱较紧，甲包起来，包这2-3天。等即个杀母呢，太好死安尼。所以。DDT 出来，哇！全世界拢讲这个是甲足好的物件就对啦会当等这个海棠太了，但是虽然海棠会叫太了呢，但是伊对其他的生物嘛是同款，会造成灾难。所以
到差不多1000是嘞1962年，一个美国的这个作家Rachel Carson， 伊就写一本册叫做《甜酒酒的春天》。为什么春天是会甜酒酒？因为这个 DDT 农药的使用，使得这个真侪鸟啊、真侪虫拢无去。啊，那春天若无鸟啊、无虫，当然就甜酒酒嘛。伊还未出版这本册之前，伊就开始咧写讲农药对这个生态这个威胁非常的大，因为伊安尼讲呢，致使真侪农药公司拢开始来骂什么话呢？伫报纸、伫媒体得甲骂讲这个小查某，hysteric woman 小查某安尼。然后这本册出来以后呢，伊遮个人佮准备要甲挡，互伊即个袂当上市。当然无成功啦吼，毋定无成功尔，这本册变做全世界拢在读的册。按台湾嘛介绍过几本，而且美国1970年就来成立环保署，就是因为这本册的关系，所以来成立环保署。尾啊，其他国家包括按台湾嘛，拢继续来成立环保署，来处理这个农药污染的代志。真可惜，这本册发行超过50年，到现此时呢，按全世界农药还去用非常多，这甲名山岛以及名山岛的这个朋友呢，其他的农药公司呢，有真大的这个关系。1960年，美国伫这个越南战争，伫越南战争呢，咱知影这个越南迄个时阵共产党伊军队拢秘伫对头呢，秘伫树林的下骹，所以美国空军飞行机要来扫射呢，根本就找无敌人嘛，唔知影要扫对搭嘛，所以因就用这个除草剂喷落去呢，树叶啊落了，所以树林内底的这个军人就看会到，看会到就会当弹。虽然安尼，但是因为这个树林太宽，而且树林内底有崩坑，所以你较安那拍嘛拍袂到，所以美军呢，当然到尾啊，这越南的战争就是输去嘛。但是输去虽然输去，但是伊喷这个叫做碇剂，这个碇剂呢有2种的成分，因为伊有7、8种的这个无共款的这个除草剂啦，每一款拢用无共款的色，这个2,4-D 呢，就是用这个柑仔色的这个来甲染落去吼，这个碇剂喷落去了后呢，差不多有300万甲300万公顷的树林就受到影响，然后呢，因为这个物件非常的毒，敢若戴奥辛这种毒的款啦吼，所以致使差不多有100万人，100万的越南人受到影响，是讲因生出来囡仔变做唔正囡仔，然后呢，这个安尼所以而且呢，美国军人退伍以后，发现讲，哇，因为喷这个这个碇剂的关系呢，致使真侪美国军人呢煞得癌症，所以这就是名山岛造成的。1974年，伊佮杀一个佮较厉害的物件，这个物件嘛是一种除草剂，叫做加林赛 （glyphosate）。这个物件呢，但这个物件开始，1974年因慢慢这个名山岛呢，就开始要进攻农业的这个系统。伊主要是卖农药，一开始卖农药，但是伊知影讲，这个农药将来无一定会当一直卖落去，所以伊准备要卖啥货呢？卖种子。要卖种子，全世界的种子公司遐尼济，伊要安怎去甲人竞争？迄个时阵，生物科技开始已经在流行啊，开始出来啊。所以，伊就开始去卖
这个技术，然后卖这个经纪公司。所以1996年，伊就开始卖伫美国开始卖基因改造的经济哦。然后呢，这个2000年的时阵，伊个推出一个足厉害的技术，嘛是基因改造的技术，终结者的基因改造的经济，这咱今仔可能讲袂到啦吼。但是2015年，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国际癌症研究署，伊煞来宣布讲，这个加林萨，这个除草剂呢，可能致使咱人得癌症。哇，这不得了啊！哦，所以规个这个局势呢，的变化非常的大。致使呢到尾啊，伊就叫这个马尔给吞落去安尼。所以咱今仔日可能但这个1974年到现此时这段期间，明山都到底在做什么代志呢？甲大家报告伫这个报告伫这个期间呢，明山都伊嘛有其他的产品，这个产品呢，叫做丁佐牛的成长激素，这讲起来伤过迄个啦吼。会使讲，就是牛的这个基因改造的荷尔蒙，基因改造的牛的荷尔蒙就是讲因科学家发现讲，但这个牛的荷尔蒙甲抽出来，然后注伫牛的这个牛母的这个身躯顶悬，这个牛母呢要出产这个牛奶呢，牛奶的量呢会增加。但是这个牛的荷尔蒙，你要等牛这个身躯呢甲抽出来。量非常的少，这成本非常的高，所以这个明山多公司呢，伊就等这个牛制造荷尔蒙的这个基因，甲摕出来，然后甲伊放伫这个细菌内底，去培养细菌，培养细菌来抽这个荷尔蒙，这就真简单嘛吼，会当降低伊的成本，所以伊就开始卖这个叫做 Porciolac 这个基因改造的牛的荷尔蒙。真侪这个在生产牛奶的这个畜牧场呢，伊就足介意啊，因为这煮落去呢，互伊食落去呢，伊这牛奶的产量增加10倍，增加1成啦，就对啦。增加1成非常济安尼吼。但是因为这个牛奶的这个产量济，所以变做牛的这个奶啊呢，会愈来愈大，愈来愈重呢。这个伊这个奶啊呢，就会发炎，发炎当然就爱去处理嘛。唔定发炎尔，这个奶啊内底这个奶水遐尼济，上过重呢，牛会掰卡，吼，等等啦吼。但是上界麻烦的是，咱人若啉着这个牛奶呢，这个有拍这个基因改造的这个牛的荷尔蒙呢，内底有一个物件叫做类胰岛素。成长的因子，这个物件，若咱人啉落去呢，可能得癌的机会会较大。所以真济国家，包括咱台湾呢，拢禁止使用，但是美国会使，因为明山都伫美国，这个势力非常的大，唔定袂使尔。有一个公司吼，讲这个 Oakhurst， 伊讲，阮这个饲牛场，做出来、生产出来的牛奶呢。阮无用这个荷尔蒙，无拍荷尔蒙，这个伊咧外口，这个牛奶馆啊外口，伊就安尼写，讲阮这间公司，阮这个畜牧场无用这个荷尔蒙，结果呢，孟山都袂得啦，伊就甲告讲，你安尼表示伫骂阮这个公司的这个 Porciolac 是危险的，但是阮的 Porciolac 是政府。因准使用的，去告这个法官，去告这个法院，结果法院宣判明山都赢，其他的公司袂当来讲我无用，参讲袂使无用嘛袂使呢，所以表示讲明山都势力不但假使是这个法院啦吼，伊嘛有伊的势力伫内底啦吼。是嘞，我往下认的所在。即马来介绍，稍微叫做加林萨。
加林沙伊即个英文叫做 glyphosate。啊，按台湾的台湾话，若讲加林。